现在右肩膀超痛哎，而且我还超痛哎，你去摇摇看，那170公斤哎，170公斤很重哎，很重。有女生摇过臂吗？没有，你应该是第一个。我那个摄影师说，我应该是全国第一个当摇臂师的摄影师。哇塞，那就去考摇臂师执照啊！我就考，然后我就搭热门那些。而且那个摄影师指定要懒懒哎，然后我刚刚就说爽了摄影，苦了懒懒。机器入上，然后准备。六秒，五、四、三、二。有成功吗？有。我想了一下，有。可是你知道嘉颖是？你要在节目上嘻嘻哈哈，不知道背后是这样的。对，我现在右肩膀超痛哎，而且我还超痛哎，你去摇摇看，那170公斤哎，170公斤很重哎，很重。有女生摇过臂吗？没有，你应该是第一个。我那个摄影师说，我应该是全国第一个当摇臂师的摄影师。哇塞，那就去考摇臂师执照啊！我就考，然后我就搭热门那些。而且那个摄影师指定要懒懒哎，然后我刚刚就说爽了摄影，苦了懒懒。真的，我那手好痛哦！我们刚刚三个人开场怎么样？导播三个人开场的画面，我觉得你们三个今天都很努力，所以是表现很棒很好。哎呦，但是一定要打分数的话，我必须要就是。兰兰刚刚真的有疏失，你自己知道对吗？有点小歪掉。你是疏失在哪里啊？就好像拍到一点点的那个边边，对，然后来不及回正，就是没有到至中的意思吗？对，没有到整个重，对，至中。可是彩排的时候很好，对我就是彩排的时候摇得很好，练习型选手。我太紧张了，就是因为我练太久了，我刚刚一在下面，我一直都在练。被筋膜发炎。对，然后我一直在练，然后就到正式的时候，突然发现，好像有点硬转不过去。可是我必须说，经过这一次之后，以后你录影会更清楚现场的镜头要怎么看，对，还要更清楚。比如说像刚刚猜拳，然后导播就有说，可能猜拳比较远，或者是可能因为后面比较窄，而且他们猜拳其实没有停留很久就对，所以这样子的话，以后我们就知道哦，那我们猜拳，然后我们下要停一下，然后再可能比较没有背景比较干净或什么地方，对，就是你会比较清楚节目的运作怎样，就是对后台是更好，对，所以我们以后会成为导播组心中的 number one， 对，对不对？好拍的艺人，好拍的艺人。那既然这样的话，我们今天算是有成功吧？有成功，100分。